我在一些公司讲，所以这边我要开始加入附件。啊 ，Meta 叫做 Tango 的附件，这附件长这样。这个 Tango 等等的。好吧，联动好了，右键联动的话是这样子啊、哦，我要 parameter transform before angle 联动到这一个它的 angle， 好，那由它的角度来控制它的 before angle connect 接上，所以现在会变成这个样子了，哎，没有动，看一下是不是角度没接对。有了，连上去了，那这里要接回来了，零。现在这一个的数值就会带动这个角的这个。还剩一个问题，他不跟着走，是这样的。
保证到它的好。那这只脚跟是一个能够当样子的、OK ，所以。有啊，是能够，哎，有接，我错，有点点错，我要 parameter transform receive angle 一个 angle 有。腿的好了，还少小腿的，不是小腿，脚掌，脚掌呢？单纯一点，我们只要尽力，要转它，一、二、两个，转它，脚掌，屁股，小这个，好对，脚掌 ，OK， 好对，对脚掌 ，OK， 没差掉去了，真的。拿在对一次，对 center， 不然好难选。好，对。小。所以这就是完成的档案。那然后呢，那一堆 helper 看得很碍眼，现在可以全部隐藏起来，因为我们只需要留下这些，只需要留下这个样子就可以了。那就可以开始做后续的 animation， 好，而且可以让它不断的向前走一样。操作是一般的控制，那它别在走一样有个别力量的，别要